宇宙健康的朋友大家好，我是十里山林基金会的浩章。今天的主题呢，我们要谈到身体的湿气跟水肿的一些现象。我小时候就是泡芙人，湿气重。那湿气重会有什么样的一个现象呢？大家看一下，我现在拿起两条毛巾，那一条就是湿气重的毛巾，一条是相对干爽的毛巾。那我们身体如果是湿气重，你就会发现呢，它会沉重，会无力。那如果呢，我很自然的把这个毛巾向下一放，你就会发现什么？哦，湿气重的往下跌落，就好像我的身体一样沉重无力，甚至呢，只要一偷闲就会想瘫软在地，那个就是一个湿气重的呈现。那这个部分呢，就会影响到我们整个的身心，我们就没有活力，没有动力哦，就觉得只要是身体一不舒服，就会想尽办法能够躺在床上不动，那是最好的状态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今天要做的就是把这一条湿毛巾拧干。所以这些水藏在我们的身体里，如果它是流动的水，那就代表我们身体可以健康的活络，把一些身体里面的废物代谢出去。可是如果呢，它藏在身体里，它是一个废水的状态，甚至会囤积。尤其呢，最会囤积的地方在哪里？你有没有发现你的熟悉紧紧的那个腹股沟的地方，甚至是肿肿的，那有可能它里面藏了一些废水，甚至你的肚子常常咕噜咕噜的，然后甚至你这里的胃就是胀胀的，好，它就是不活络的状态。所以藏在身体里面的废水就会形成酸水，就形成二氧化碳不流动的状态，就是没有整治的河川它淤堵的状态。那在身体里面长久就会形成发炎的现象，那影响身体的健康。哎，老师，你在做什么啊？啊，我在做心轮的练习呀。啊，心轮，没听过哎，那是什么？透过心轮的练习，让我们的身心扩展，心脏的循环变好，让我们跟人的连结有一个比较相对应的接触，情感的交流。平时在生活里面，你有没有常跟你的家人或者朋友说少来烦我，你走开，你又来了？这就是什么？你里面的空间变小，那身体里面的空间变小，你就会发现，你的 CPU 转速变慢。如果说经络是我们身体里面的小溪，那这个脉轮就在身体的中线上，它就会是像我们身体的大江大河。所以透过脉轮的畅通，有助于让我们的身体的循环变好，空间变大，去迎接生命很多的挑战，来达到我们去实践生活理想的每一步。我们这一次有一系列的课程，每一堂课大概有30分钟，那这30分钟透过整个脉轮中轴的疏通，可以协助你身心可以放松，压力退散。那欢迎大家点选下方的连结来参加我们的课程。接下来我们要练习的动作，如果你下半身常常觉得很肿的朋友，那你就有福了。那这个动作呢，可以活化我们的脾经。我们的脾经呢，是从我们的脚的大拇指一直延伸，内侧延伸一直到我们的身体肚子的侧边，再连线到我们刚刚敲动的这个脾经的大包穴。然后呢，整个如果我们要透过整个的脚的部分开始连线，你可以试着做这个动作，把你的双脚往前延伸。延伸之后，将你的肩膀往上往后旋转下放，好，用你的身体搭配手去支撑一下，让自己在一种很舒服的状态去放松你的脚。这时候你的脚丫子会形成一个 V 字形，在这里透过呼吸吸气吐气放松。那接下来我们可以立即的让我们的双脚合并，对，合并的时候会震动，震动到你的脚的大拇指连线到你的脚丫子的内侧，连线到你的脚踝、小腿内侧、膝盖、大腿内侧，再放松，再敲打，放松，敲打，放松，敲打，开始慢慢的震动起来，去感觉一下敲打，放松，好，在这里。整个的透过脚丫子的好内侧足内侧的敲动，你可以稍微看一下你的大拇指，好，脾经的起始点，整个的连线脚丫子的内侧，这里都是脾经的路线，开始感觉到有意识的小腿内侧
大腿内侧。好，连线，你要试着一边敲打一边放松，敲打放松，放松你的属膝，这里往上会再连线，连到你的肚子，再连到你的斜肋侧边。好，配合呼吸，你要吸气，不要处于一种好像你要做事的时候你就憋气忘了呼吸，这个是关键。好，去震动，好，瞬间停下来，放松，感受身体，再一次的吸气，吐气，放松，感受一下，从你的脚的大拇指连线腿的内侧，到你的属膝，甚至到你的腋下斜肋，是不是有一点像潮汐般，有一种微微的扩散、舒缓？接下来这个动作，那要启动我们脾经的起始点开关。我们脾经的起始点在我们的脚的大拇指，所以稍微的把重心移到我们的右脚，然后踮起我们的左脚大拇指。好，那大拇指它的起始点比较靠近在指甲片，就是身体中心下面边缘的地方，所以你试着让你的脚的大拇指往下扎，扎下去的感觉，去感觉一下。好，这里会不会有一点微微的麻麻的、刺刺的？好，湿气调节的开关被打开，再一次的吸气，吐气，放松，感受一下身体。啊，试着在这里开始转动，好，转动一下你的脚的大拇指。那我现在是试着先逆时针的方向转动，好，去调节一下。当你在这里转动深入的时候，你会发现这里的连线会透过脚的大拇指，一直连线到你的好脚的整个内侧。甚至你的脚踝、足内侧，好，内脚踝的地方也有一些感觉，慢慢的连线，好，去感觉小腿内侧，甚至在转动的时候去感觉一下大腿内侧到属膝的连线。好，吸气，吐气，放松。好，接下来反转，好，顺时针的方向转动。那这样的转动你就会发现可能速度会稍微再慢一点，但是你去感觉一下，从这里连接到你的脚踝，连接到膝盖，甚至连接到属膝，都可以慢慢的放松，再连接到你的肚子，连接到你的脾脏。吸气，吐气，放松。好，整个的脾经循行，去感受，慢慢的让你的左脚轻轻的下放。好，吸气，吐气，放松。放松的时候，去感觉一下你身体的左侧跟右侧，现在是不是体感有一点不同？好，慢慢的开始。走一下，去感觉湿气，去调节。好，去感觉一下你的脚的伸展，左脚是不是变得比右脚感觉轻盈。好，所有的练习都已经完成，那你现在有没有感觉到身体的左边好像比较轻盈、比较活络，但是右边还有一点沉重？所以所有的练习，当你做完左边之后，现在要继续在斗退路看一下影片，再完成你身体的右边的练习，才能让我们身体再恢复平衡的状态哦。好，透过这一连串的练习，有没有感觉到你的身体变得比较轻盈？启动身体的除湿机，然后来调节，让我们身体恢复轻盈的状态。那大家也要留意一下，在生活周遭里面，你的使用空间会不会也湿气很重？适当的在你的空间做一些除湿，也是呢，让你的身体没有那么沉重的一个很好的调节方式哦。那我们下次见。